帮我买了一个永远向右的箭头。只有5颗巧克力豆，转到哪一边谁就吃，好吗？好，第一局我来先转，谁吃？你吃。好，这个。谁转？我在。你的。谁吃？你吃。还转？好。谁吃？还是我吃，对不对？还有2颗。谁吃？我吃。好好说。你吃。还是我吃啊？谁吃？还是你吃。都是我吃啊？那我吃了最后一个。